不洗漱喽，拜拜。洗完回来，现在已经7:04了。打开窗帘，阴天呀。你们知道合同最不好的地方是什么吗？就是我一个人起来晚了，就会影响其他人。本来张哥是6:50起来的，但是由于我自己晚了10分钟，所以导致张哥也刚刚进去洗漱。张哥，你是不是晚了？我的闹铃突然没有了。不是闹铃那天早上起得太早，然后不到点我怕它响，我就给关了。然后关完之后这2天它都生物钟自然醒，谁知道今天睡大头了。10分钟快速的搞定了一个妆容，原来不墨迹也挺快的，直接去吹头发。卫生间又被占了。我多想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看他的温柔善良。张哥穿衣服准备出门了，就在压两下就走了。我回到家乡，再回到他的身旁，让他的温柔善良来抚慰我的心伤。他乡，理想的未来还不见模样。你看着那些冷漠目光。现在已经7:45了，我刚下楼，去上班去喽，拜拜。